他死鸭子嘴硬，又不会找人帮忙。天哪！ 这么快？啊啊！吓死我了！有什么好担心的？反正不管在哪里走丢，我都一定会在原地等着你回来。啊，那那要是我走丢了呢？你香水味这么浓，很容易就找到了。不点心、啊。 Ai Chi Yi, strange name, amazing shows.